那我们来看一下的话，你看我们把刚刚的这个，图片呢，我就丢到 Google 的图片，这样有没有就找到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今天只有图也没有关系，我有图我就可以找到我要的。好，那这里面呢，用图找资料之外呢，你除了可以找到跟这张图相关的，我们也有可能怎么样？我找跟它类似的，而且平常各位可能比较少看到这里，有没有发现这里不一样？对不对？以前都是有关键字嘛，那你透过这个方式找，好，那也可以这样子哦。你看哦，如果我就直接找，我们这张图片相关的，好，那搜寻跟它相关的，好，那我就以图找图的话，我们看看外观类似的，是不是都找到了？那平常我们大部分都是直接就这样找嘛。其实还有一种方式，就是你有关键字之后，假设我找到了，我想要找这一张，或者找这一张，然后怎样？你等它浮上来之后，事实上这样丢进来也可以。平常比较少这样干哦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子用图找图的，就可以找到跟它相关的，甚至你可以找到不同的大小。其实有时候我们会利用这种方法找什么？比如说我现在这张图比较小，可是我要输出，我要印出来的时候，那我就找比较大张的来用，或者。像我有一个客户，他是在我们彰化这边，他是那个写那个植物的书，那他老师那个薛老师他都在拍嘛，都在拍。那他就有遇过，就是有人没有经过他同意，然后就把他的拍的照片直接当就是那个月历，我们现在不是很多那个月历吗？然后月历的图片、照片来用，所以这样就可以告他，有没有？你就把自己的照片一丢，啪，我就可以找到了。找到有没有盗用我的东西哈？反正这个应用可以很多啦。所以像我们刚刚讲的人肉搜索啊，虽然不鼓励这种行为，但是万一你的印象中我有这个印象，可是我不知道用什么关键字，你就用图片找图是一个很好的方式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跟各位稍微分享一下，这样 OK 吗？好。